台南，一座在大街小巷里充斥着道地小吃的美食朝圣地，在众多美味中，却有一门味道香醇厚实，让每个人享受嘴里滋味时，也从这份味道寻回单纯的美好时光。肉燥是台南最家常，也是最不可或缺的经典美味。肉燥饭被封为国饭哦，伊所用的食材拢是咱台湾的农产品，上好的蒜头、红葱头也是一样。外国来吃到咱这个肉燥饭，拢足惊艳，啊，伊唔知要安怎做。一天一碗肉燥饭，几乎是台南人的日常。肉燥的制作过程更是处处讲究功夫与细节。每一日的清晨，在这座厨房里飘香着时光淬炼下的深厚底蕴。印象中，我从小学打等了一小把子，我感觉我最爱吃肉燥，因为我阿妈煮的肉燥最好吃。林传贵因为老顾客的一句话，他决心找回童年的味道。老店从民国77年创业至今，经过不断的改良，才终于堆砌出他心中的肉燥天王。足济足怀念我阿妈做的肉燥啊，无传承落来吼，足怕算。我阿妈因早期吼，什么事都亲力亲为啊，较放心吗？我差不多5点去市场啊，选肉。伊这个部位是三层店面迄点肉皮跟肉囊的所在，所以伊太有带皮。先把这边的油脂冲洗掉，把它处理掉。这个过程其实很重要，猪肉里面的杂质跟腥味，包括它的油脂，都把它去除掉，也比较符合我们现在的卫生跟养生观念。我的特色就是我们的已经把它进化到改良到，你吃完之后你碗底啊，用清水洗洗，你再用手摸摸看，绝对不卡油。第二道过程，炸肉燥，我阿妈食材吼，拢家己买回来，一定要家己加工，做代志都按部就班来，一人一人来，你袂使讲啊，这人你得爱做半点钟的物件，你袂使偷工减料。那个肉燥的油脂在。把它逼出来，我们在炒肉燥的过程，它的弹性也会比较好。它炸过，这个皮上面它会收缩，它还有很漂亮的水分，色泽都很光亮。我感觉我马上咪赶快白骨毛，这个灵魂的部分就是这个红葱头嘛哈，这是我们台南七股葱头酥，食材很重要，我们台南传统早期的那个原料。才是最传统的肉燥，我们经过炸之后，它已经很有弹性，你看会端一端的。肉燥热的时候，跟油有一点点滚的时候，我们再加料进去了，它才能够渗透在肉里面。我用的米酒是在大概50几度，油已经在冒泡了。那这个阶段，我已经准备要下油葱酥了。一到热的时候，马上香味跑出来。所以肉燥哈是台南的精神，就是这样，你一点都不能马虎。油葱酱可以说是秘方啊，酱油来讲，一半是硬油，会比较甘甜，它颜色会比较深一点，所以我还会再另外再加一些非基因改造的酱油，出来的时候颜色跟它的味道漂亮也比较好。一般做肉燥都有加糖，但是我用比较高级的黑糖，纯度也比较好。我觉得我最骄傲的地方，很成功的去把油的部分把它去除掉80%-90%以上。你好，请问要内用外带呢？来这边有菜单哦。很有交情，回台南的时候就会来吃。吃起来不会腻，也不会说很死咸。越吃越香，就还会想再来吃。我不会觉得太咸，就不会觉得太淡，每一口津津有味。台南骨血里坚持的甘甜醇香滋味，也让肉燥成为台南美食小吃的最大公约数。几乎在每一道小吃料里都可以看到它的踪影。肉燥饭、米糕、蛙粿、米粉炒，甚至是肉丸、蚵仔煎、蚵粿，台南代表性美食。都少不了以肉燥调味增香，也让肉燥成为离乡游子最挂念的家乡味。刚来几天就觉得为什么别人
成长很多，而且特别低温，别家还特别会回流说我们家的肉燥确实比较好吃，我们就知道说妈妈她的坚持是对的。